并逐渐习惯无肉饮食之后，相信假以时日，他们也会成为素食者。接下来请收看长老法语。住于此地，持法杖，了善不善即无忌，有漏无漏是出世，思不思议悉善知。要法决定不决定，三乘所作悉观察，有为无为行差别，入世而至入世间。要欲执著众生心，才能以自入实智。种种数转，坏非坏，无子无边等众相，烦恼无边恒共伴，免起意义续住取，业性种种各差别，因坏果际皆能了。业性种种各差别，因坏果际皆能了。诸根种种下中上，前后际等无量别。解性要欲以敷衍，八万四千没不止。终生或见恒随否，无始抽林未出见。与日共聚心病生，常相系技术不断绝。但为妄想非实物，不履以心无处说。禅定经派应退转，金刚道灭方毕竟。入云广布无不及，随其根应悉令息。摩端佛众无有事，众生心乐已无极。悉应戒心于法门，一切法界皆如是。以下这个偈颂啊，是送前面的啊，咱们所念这偈颂都是送前面的。这些个偈颂呢，前头都讲过了，不再重讲了啊。来念一遍。哦，中间断了一页。六取四生各差别，夜天耐运无明法，十位种子明舍牙，三界无始恒相续，祸业心系生住取，要力于此不复生。众生悉在三界中，毁逆于已毁行道。但是送的前头这个有两偈颂，从众此地持法杖，要法决定不决定，这两偈颂是说的菩萨的他智慧成就的。以下有六个偈颂，七个偈颂。其中呢说的菩萨是九地菩萨行成就。说在这个九地菩萨，他随众生心的耐遇，众生的根器的理解力，而从善观察众生的根耐遇而为说法的，也是菩萨的自身的智成就。其无奈的妙辩才，入其所应差别说。九地菩萨的妙辩才是不可思议的，无奈的。
随着众生的根器，差别说一切法。嗯，处在法众入狮子吼，以牛王保三王，犹如龙王布密云，助干陆羽从大海，善知法性即闹意，随顺言辞能辩说。菩萨的业用无边，就是所修的立生的业，业成就所行的，这一两句啊是长行没有的啊。那现在把它解释一下啊。总思百万恶生气，譬如大海耐纵雨，总是三昧皆清净，能与一念见多佛，依佛所皆闻法，浮于妙音而言唱。这一句半呢，说法师啊，在说法的自在成就，只有一句半啊，有六句话。要于三千大千界教化一切诸群生，入云广布眉不及，随其根欲习灵习，就像那个云普照一切，令一切众生都令他们欢喜，满足他们所的欲望。毛端佛众无有数，众生心乐已无极，悉应其心于法门，以法界皆如是。这是一句颂，是问答的意思啊，问答的意思。说那个大众的众生，乃至上去一切诸佛的佛法，但以毛端都能现。菩萨勤加精进力，福祸功德转正胜，闻此而所住法门，入地能持一切种。菩萨精进的力就像大地似的，大地能持一切种子啊，菩萨也如是。十方无量众生上显来勤进会中坐，一念随心各问难，一言不对悉从中。就咱们前头讲那个长行讲过的，说十方来了无量众生，问菩萨的各种难问难解答的问题，菩萨一念随众生心都能给他们解答，是吧？一音呢，普令从诸圆满。诸于此地为法王，随即诱惑无厌倦，日夜见佛未争舍，入身寂灭至解脱。供养诸佛善移民，入佛顶入王顶上妙宝观，能使众生烦恼灭，譬如梵王光普照，住此多作大梵王，以善成佛化众生，所行善业普摇移，乃至当成一切字，一念所入住三昧，俄生其劫为神术。见佛说法以敷衍，愿力所作过于此。此是第九三回地大自菩萨所行咒，甚深微妙难可见，我为佛子以宣说。金刚藏菩萨说，我现在说第九地的三会地，一切的成就，一切的相义，有相要他义理的，甚深呢难可见啊。说现在嘛，我对第九地也跟你们说完了，那么八地跟九地利益众生的事业圆满了。八地本来是不当的，而诸佛的劝说而进入给众生说法。大方广佛经卷第39，十地
品，第26之六。现在说实地了，第十地呢叫法云地。法云地说到此地的菩萨说法得大自在圆满的法身，拿云来形容，空中的云吧，普遍的，普遍的供养，普遍的含义了，就是普遍的遮盖。这个法呢跟云呢，法是体，含着有多义。咱在第九地讲法，光讲法的时候，就是含着有多义。法云，法云的这个法就含着有多义。一种含着是智慧，智慧。第二种就是指着法身，拿云来喻，比喻智慧，比喻法身。从法身而现的一些利益众生的应身，有大应，有小应。大应是报身，小应是化身，报化而身的。那么云呢，就说是云表无尽的意思，就是熏习的因呢，成就这个果。因无尽，多闻诸法无尽，所感果也无尽。有者呢，显示真如，显示真如，就是法身即是真如。法身即是真如，真如即是法身，法身即是真如。那这法身含着有一切智慧成就的法身，那么写入文里头啊，讲的很多，清凉国师引证很多，大家去看，引证《金光明经》。引着《于其思论》，引着《大乘起信论》，引着多处多部的经论，来行显这法云地的菩萨。法云地菩萨就实地圆满了哈，实地圆满了。为什么这一地叫法云地呢？说他的名义啊，说此菩萨登了法王位，登了法王位，恭恒到此，一切就圆满了。所行利益众生的事业，乃自证的境界，都圆满了。为什么拿法云，拿云来形容呢？说此菩萨大慈大悲的利益众生，就像云在空中一样的就是众生在生死海，云就含着雨的意思，运泽的意思，就是众生的心田得云雨的运泽，使得发生菩提的根芽，所以叫做法云地。法云地的菩萨多数在定居天，实现定居天的梵王。定居天的天众就赞叹佛，供养佛，完了请金刚藏菩萨演说实地。以下这几个偈颂就赞叹的，说定居天众的供养。净寂天众诺由托，闻此地中众圣行，空中荣耀心欢喜，悉供虔诚的供养佛。不可思议的菩萨众，
已在空中大欢喜。奴也具言呢，具言最上月异乡，普熏众会令清净。自在天王与天众，无量艺术在虚空，普善天意供养佛，百千万种缤纷相。形容着净居天的天众，寂居定居天的菩萨众，那净居天的天王，无量艺术缘起多，同在于虚空中，善这个天意来供养。天助才女无有量，每步欢心供养佛，各州种种妙药因，喜此言而赞叹。佛身难住一果众，一切世界悉现身，神相端严无量意，法界广大虚充满，于毛孔放光明，普灭世间烦恼焰，果度微尘可知数，此光明数不可测。这赞叹佛的功德，利益众生。说佛的功德是因为普利一些众生，于毛孔放着光明，灭世间你的烦恼障。毛孔中中的能放光明是佛的所证得的啊，以致所证得的利益众生，把一切众生的慈难烦恼无明都给他除灭了。是吧，果度的微尘可以知道，但是佛所放的光明是不可测的，不能知。毁见如来具众相，转与无上正法论，毁见游行诸佛刹，毁见寂言难不动。也是赞叹佛的，佛现种种的相好。咱们说三十二相、八十种好，那太少了，无量相，无量好。无量相也是转正法论，也在说法。无量好是先给众生从相而说法，从光明而说法。毁现住于斗率宫，毁现生下下生入母胎。斗率宫就是圆满了，就像弥勒佛现在住在斗率宫，下生人间利益众生啊。等解位，等解位啊！回人视线到母胎，在母胎当中住胎出胎，悉令无量果中见，无量果的无量众生都能得见。回现出家修四道，回现道朝成正觉，回现说法，回现涅槃，普死十方无不得。彼日幻事直幻术，在与大众多所作，如来智慧与敷衍，以世间中普现身。佛诸世身真法性，界灭无相同虚空，而与第一十一种实现种种所行事，所作利益众生事，皆以法性而得有。相与无相无差别，说法性与所现的相根本没差别的，法性是无相的，现一切相，相即无相，所现这个相还是法性，宇宙入于究竟皆无相啊。要有欲得如来智，应离一切妄分别。说你要想成佛呀，你不要虚妄的分别。说把你妄想降服了，把它致死了，那你化身得成佛了。有无通达皆平等，即作人天大导师。无量无边天女众，
种种原因成战矣。身先既进共难住，瞻仰如来莫言住。上头所有这些话都是诸天的天女，就是这个赞叹佛的语言。时时菩萨谢陀月，直入众会显迹言，向金刚藏而请言，大无畏者真佛子。这个就说是谢陀月菩萨和这大宋大众供养已了，寂言难撞，等着闻法。在这种情况之下，谢陀月菩萨代表大众向金刚藏菩萨请示，请金刚王藏菩萨呀演说九地入十地。那么从九地入十地的功德形象又是什么样子呢？乃至于神通变化的事，愿从会者为宣说。我愿金刚藏菩萨呀请他宣说九地入十地的事儿。而是金刚藏菩萨摩诃萨因为谢陀月请，金刚藏菩萨就说，告谢陀月菩萨说，佛子，菩萨摩诃萨从初地乃至第九地，以入世的无量智慧观察绝了，善思维修习，善满足百法，说善业全满足了，一切就是百法，清净无染的意思。即无边助道法，助你发菩提心行菩萨道，乃至成就，那的助道方法太多了，增长成了那大福德的智慧，光兴大悲，知道世界的差别，知道众生的差别，入众生界，入如来所行处，随顺如来即灭行，如来入何座，此菩萨也入是座，常观察如来的力无所谓，不共佛法，名为得一切种一切字字所受的职位。这跟前头每一地都入世说啊都是相同的。这一共嘛有七行的经文了，说从初地到九地，每一地每一份的清净的白法。同时呢要修行很多的助道的道，助道的道，修很多普陀助道的道，道就是行法之道，观察诸法，要修福德智慧。要想成佛嘛，就得修福德智慧。广行大悲，成为此十地，成就此十地根本的自悲之地。就修行第十地啊，到了此地就满了。满足了一些诸佛至悲之地，才能到的实地。但是此地的菩萨是从前地而来的，乃至于从初发心住，初发菩提心，咱们读这个前头啊，实住的菩萨初发心是成正觉，入世二心出心难呢、说实住出发菩提心，就是出入的菩萨。他如何发菩提心呢？
十住满了，到十行的初行菩萨发菩提心。这发菩提心有五种啊，十住的初住发菩提心，十住满了入十行位，又发菩提心。十行位满了到十会相位，又发菩提心。十会相位满到十地，十地的初地的初发菩提心。五位呢，在华严加一个十一地初发菩提心，到十一地最初发菩提心，就是五位。五位啊，住行相地十一，十一地五位的发心，从发心跟如来的根本字就相合了，相合了，合了呢就是是同了，相同了，不异。初发心是成正觉，入世二心初心难，乃是指这十住初住所发心的。为什么这样解释呢？因为智慧的体，智慧的法体啊，没有一个开始，也没一个终尽，无始终，无内外，无大小，无方圆。就是如来根本字跟初发心这个菩提字，这个字体啊，要体上说的啊，要分清楚，体跟事不同。说这个初发心的这个体没有始终，发了心跟过十一地的发心还是一个的，但是呢，这不是众生的情识所能见得到的，这是字存字。因为什么这样解释呢？实住啊，初发心时候发菩提心是个什么样子呢？什么形象呢？子心不烂。十住的初住发菩提心，此的心不烂不动。那这样子能够不烂不动，就开发了如来的根本智慧。赶到善财童子五十三参的时候啊，拿德云比丘善财童子到妙峰山德云比丘处，初发菩提心，他所得到的意念，只说念啊，这个没有证得，意念祝福的智慧法门，得到体了。发菩提心是依着菩提体而发的。德云比丘住到妙峰山，山是表示子。子什么呢？凡夫能子心不乱，凡是子心不乱，就是佛的智慧就已经入了如来地了，所以叫发心住，住在发菩提心上，十住初发心的时候，实行始住满心了，到实行位出发心，他这增长了名与祝福的智慧中开了智慧，说在祝福的智慧中行，行无眼，以菩提心而行，行无眼。在善财童子五十三参的时候，在三阳国穿散见比丘，在一个树林子经行当中，
树林的就丛林当中，表他的形无眼，就在临终惊醒的时候，行者是无助，无助，无助。在这个时候，善见比丘就是佛眼、法眼、智眼，说三眼果形容着佛眼、法眼、智慧眼，表示他在实行发菩提心的时候，就得到如来智慧三眼，智慧的三眼。在他利益众生的时候，于是三眼就是智慧了啊。他所行的呢，一切无着，不执着。咱们回去再讲十回向不是？无着无否解脱呀。十行为菩萨，表他解脱了，解脱了。就是十行为发菩提心，十回向为发菩提心。也是十回向的初发菩提心，与仙长者的青莲花，青莲花是合合一些住香的，合合住香的，明这个十回向门升起的无限的大愿。融合了大悲大智的法身，使一切诸法平等进修，平等的修行。为什么加个青莲花呢？青莲花是个形容词，形容什么？一切妙香妙色香无眼。说菩萨利益众生时候，把众生跟佛观平等无眼，同一法身。十地菩萨初地发菩提心，长养大慈大悲的殊胜增长。三才童子到菩提场。到菩提场参这个主夜神婆山婆阎帝，婆山婆阎帝，那就是春夏秋冬四季啊，这个神主主春天的，单主春天的，就是春生的神。春生表最初的大悲救众生，大悲救众生发了菩提的芽，发菩提芽。第十地，第十一地呢，无作应运大悲出发心，性体本来没有作，也没有运作，十一地的发心。那善财童子后来参到摩耶夫人生诸佛为首，名是从大悲升起的大智，教化些众生。上头五种发心是五种发心，但是境界虽然不同，一时具足，没有前后记。十一的发心跟初住的发心平等平等，为什么？都是以法界的大智的体而发心起众，因此说初发心是成正觉，但是登初住的这个发心很难，初发心是很难。咱可以这样说，说我们在这个三途六道当中啊，觉悟了，
要想脱离就是觉悟，这个心就很难很难。结我们离开世俗，离三界，离开尘世，出家落法，披生法衣，这也是发心呐。我们经常说发菩提心，但是我们发呢是没有入理，没入理，心呢没到位，心要到位了，心满了，等了出住发心住，咱们上来讲的，从出住的发心跟十一的发心平等平等。为什么说是初发心是变成正觉呢？成了正觉，成了佛的心，跟最初你发心，这两个心呢、啊，最初发心难呐、啊，入十二心，初心难、啊。你发了菩提心，从初住发了菩提，一定能成正果，不论经过多少劫吧，多少年限，是吧？如果你没发心呢，应该没有啊。而我们现在发菩提心，可能我们道友很多都发菩提心啊，发菩提心啊，但是我们这个发心呢没到位，知道吗？因为我们在信呢还没有圆满，信未满圆满，还没等到初住，等了初住的发心。为什么没说信未的发心呢？住是见了理了、啊、我们现在的发心没得理呀、啊、没见理呀、啊、这个信位的发心没入住，没入住，被信满了啊，入了住了，这有层次的呀、啊、在法相上的讲得很清楚，什么样才算满了，是这么讲大乘起信论讲了很多，大乘起信论一不论，就要你升起个信心，那个信心就是这个菩提心，生那信心一步一步进修，修到实心满心了，登了初住了，初住所发的心跟十一地所发的心平等平等。佛子菩萨摩诃萨以入世的智慧入受子弟，这是金刚藏菩萨对着谢多月菩萨说的。谢多月菩萨请金刚藏菩萨，就跟他说了，菩萨以入世智慧一地一地入地，一位入一位，就是入子弟。我前头从九地的菩萨到此入了十地，入了十地的象征啊，所得到的，得到菩萨离垢三昧，入法界差别三昧，庄严道场三昧，一切种华光三昧，海藏三昧，海印三昧。虚空界广大三昧，观一切法的自性三昧，知一切众生心行三昧，一切佛皆现前三昧，如是等百万阿僧祇三昧皆现前，皆现在前。菩萨于此一切三昧要入要起皆得善巧，以善以善了之，一切三昧所作的差别，且最后的三昧
明受一切自圣职位。金刚不是金刚藏不是说现代的从九地的菩萨到十地菩萨了，他的智慧如受职位，就受十地菩萨，十地菩萨职位。他证得十地的时候得了无量的三昧，这无量三昧这上的标的呢是十种三昧，但是不止十种了，学这十种类似了，就是皆等于百万生阿僧祇。阿僧祇就本来是不知数的数字，叫无量数，百万个无量数三昧，同时现代登了十地的菩萨的菩萨现前。十地菩萨与这一切三昧中，或者入定，或者入三昧，或者出三昧，那他随意自在，皆得善巧，能够了知这些三昧的作用是什么，差别是什么，这样的知道之后呢，才受一切的子圣职位，就是入最后的十地的职位，但是总说起来，这些个三昧就是离垢三昧，离垢三昧嘛，是离了了烦恼的垢眼，一切的障全净了，全清净。同时，在此位的菩萨得九定离八种垢，九定离八种垢。梦参老和尚。1915年7月13日，生于今吉林省白城地区。1931年，在北京房山县兜率寺出家，一生学通显密，教通八宗，畅讲华严，力弘地藏，虽蒙雷泄之灾，33载，弘法心志未曾稍歇。于2017年11月27日，在大陆五台山安享世纪，享寿103岁。感恩梦参老和尚一生演说大乘，少龙佛种，缅怀风范，祈愿老和尚早日乘愿再来，慈悯度众，利乐有情。认识中华护生协会，秉持佛陀无缘大慈、同体大悲以及众生平等、慈悲相待理念，慈悲置业于2002年成立了中华护生协会，以倡导救护一切众生。尤其时代环境变迁，放生一定要配合政府所宣导的保护生态环境以及物种生存条件等各方配套措施，在放生更要护命的宗旨下，护生协会这几年都采用筹建护生园区的方式来拯救生命，以安养物命的方式来推广，来救护生命。目前护生园区与宜兰共有4处园区，新北有1处园区，与云嘉南地区有10处，高平地区6处，金门设有1处。护生协会在众生平等、慈悲相待的理念下，所推广的会务有：1.不定期举办各类护生救生活动，以教化世人尊重生命、爱护生命；2.认养清寒学童的活动，筹集清寒子弟助学专款项目，以及提供海外僧伽医护经费，带国外僧众寻找护持功德主等行动；3.国内外急难救助以及婴生未生胎儿的免费超度登记；4.协助佛教慈悲置业基金会2021年结下的防疫共僧包
发放等。只要是护持众生、利益众生的善行，都是护生协会所努力的方向。四国八十八林场第四番大日寺，这座位于山谷间的寺院，山号黑眼山，院号片照院，坐落于德岛县及香川县交界处的阿赞山脉，山脉孕育着一条南流的黑谷川，在标高70公尺的缓坡山，正是寺院所在处，古称黑谷寺。弘仁六年，弘法大师空海寻习在此修行，传说大师感得大日如来显现，仿如光芒遍照四方，于是怀着一刀三礼拜的虔诚恭敬之心，亲手雕刻了一尊高约1寸8分的大日如来像，后更名为大日寺，现在为京都东寺的分寺。古朴而简洁山门位于寺院南侧，2018年重新修建，彩朱红色彩相间，涂上防止玻璃的桐油，在保持其耐久性上做了相当的功夫。门柱用的是榉木材料，其他的支柱则使用了块木、柏木，为二层结构的钟楼门，第二层悬挂的则是梵钟。屋面的大梁及两旁的瓦片上都刻有京都东寺的八云寺徽。寺内庭园造景悠然致远，进入山门左侧的守水社，是从砂岩石脉中挖出制成的净手钵，1822年开始使用，过去因白色浊水自净手钵源源的涌出，故意称为蛤蜊水，现在已用自来水取代。在守水社的后侧，池子旁现存的八幡祠堂，供奉的是宇佐八幡神。据说奈良时代曾存在于东大寺内，空海修建的真言院里有其资料。祠堂近期修复的时候，部分修补为混凝土的建筑物了。从藏于房梁的书札得知，大日堂的建造年代为1649年，同时书札还显示翻修于1799年，但是柱子的倒角，主屋的柱子与其他部分的不一样，而且有二重彩虹的木梁模样，可见该建筑进行过多次的改修，建筑物以和式风格为基调，同时纵形柱子、天花板等又融合了禅宗模式，为折中式建筑物。作为留存至今的密教正殿，上有风须贺家的家徽、圆腕以及青蛙腿状的支撑物，可见规格很高。大日堂内供奉着密佛木造大日如来坐像，像高56公分，深度32.7公分，头顶
结锤记，戴宝冠，胸前结智犬印，下半身有伤袍及腰部，上缘折返，右脚向外，结加夫座，庄严无比。本堂至大师堂之间的回廊中，供奉着33尊代表日本西国33林场的佛像，为江户时代雕刻而成的木质观音像。沿着廊道循行瞻礼，静默中心与菩萨的大悲缘起相应，会场自护，无处不安乐。除了观音像之外，木造的青面金刚像格外引人注意。青面金刚又名青氏大金刚药叉神，原本是吸人的精气，吃人的血肉，诱发鬼病的恶神，后被太原明王降服，改邪归正，成了善神。修行青面金刚咒法，可消除这些疫病。大师堂于平成年间维修，屋顶呈栈瓦四面缓坡的形式，屋檐标出6尺左右，墙壁是白色的土墙，正面是木质的格子拉门，侧边是堂式拉门，正面入口比正殿还宽，可见当时大师信仰之深。大师堂天花板的木格结构中，彩绘着精致的日式图样，佛龛上主供弘法大师空海的塑像，右侧为不动明王像，左侧是弥勒菩萨像，左右最外侧供奉着仰面大师，是两幅装裱的弘法大师挂轴，分别以黑色和彩色为背景，一幅是夜晚的大师，另一幅是白天的大师。四国88林场共有3座大日寺，分别是在第四番、第13番和第28番。大日如来为密教供奉之本尊与最上根本佛，因译作摩诃毗卢遮那，又作毗卢遮那佛，光明遍照，大日遍照，遍一切处等，与诸法遍在，故密号遍照金刚。大师曾云：“佛道不远，回心即是。”黑谷之名，永传唱着御用佳话，觉照世间万事万物，自然明亮清晰，不起烦恼妄念，福慧安乐，自然水到渠成。自当
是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大智文殊师利菩萨，南无大智文殊师利菩萨，南无地藏王菩萨，南无地藏王菩萨，南无地藏王菩萨摩诃萨。接下来请收看般若讲座。阿弥陀佛。我们接着看到这个普贤菩萨跟这个世尊在圆觉经里面的一个就修行上来谈，对我们来谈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知见的建立。这个知见的建立呢，一直强调在这一念真如的相应，也就是你看待事情能够跟真如相应，你就不会起烦恼。不然我们很容易在这个幻尘世间啊，如幻如幻的如幻如化的六尘世界啊，而起烦恼。同样一件事情，别人看起来会很简单，当我们愚痴的时候，看起来做起来就会感觉很烦恼。举个例子，以前刚学佛，我们每天都每个礼拜，呢都会安排我们上台做报告，就是训练演讲，大概20分钟。之前在台下听老师讲课20分钟，觉得好像很快啊。可是，一轮到我们每个礼拜呢上台要训练演讲20分钟，一听到这个消息的时候，一听到这个讯息的时候，就开始皮皮虫啊，还有就开始全班30个人就你先啊，那个时候就说南众比丘先啊，假如不是那个时候，都马说比丘要尊重比丘尼呢。不能看人家太低了，那碰到师姐是比丘优先，这个举例啊，那真的是也是这样。慢慢的呢，当时呢就觉得，就上台就上台啊，哎呀，那20分钟啊，可让你准备多了那一面。假如那里面有些人就觉得，老师啊，你不要这样嘛，你就反正你讲，我们就接受就好。可站在老师师长的角度，都希望培育着我们，栽培着我们，给我们有磨练的机会。可是当学生的就觉得老师在刁难我们，故意找我们麻烦，可能看咱心眼来看，所以看不了咱者。那个一件事情正反面的思考所擦撞出来的境界就不同。昨天去拜访我们卢院长的时候，他还一直强调着让我们呢要深眼三藏，弘法演讲，深入研究三藏十二部经，难道能够呢弘宗弘扬佛法，弘宗演讲，
而鼓励着我们